王爷，请您赐草民一段良缘。大胆，竟敢惊扰王爷车驾！我父母双亡，无依无靠，这是唯一的生路了。阿昭，你在我家住了10年，和我定亲10年，没人会娶你，只有我会要你。等我娶了西阴郡主，你就乖乖当我的外室吧。不知好歹的东西！城东的李老爷虽然死了2任妻子，但家中富庶，你嫁过去不亏。带过来，怎么回事？王爷，草民是裴怀安的前未婚妻，可裴家将迎娶您的养女西阴郡主。为了婚事能成，要我嫁给打死2任妻子的严商。哼，看柳希银要死要活的嫁给什么东西？你是来质问本王的吗？不敢，只希望您看在草民娘亲曾救过您的份上，给草民一条生路。皇帝正逼本王娶她的人，这倒是个干净的人选。这是信物，7天后本王娶你。你跑到哪里去了？死丫头，李老爷都等急了。这就是沈姑娘，果然细皮嫩肉，比前2任强多了。李老爷过奖了，我这外甥女保证温顺，定能把您伺候好。这位老爷，我已经和人定下婚约了。裴夫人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死丫头，胡说什么？你的婚事何时轮到你自己做主了？若说我要成为摄政王妃，他们肯定不信，有的折腾。我求摄政王赐的亲，7天后就出嫁。胡言乱语，摄政王怎么会给你赐亲？怕不是你伪造令牌，试图骗我？你们自己看，这竟然是真的！不敢！告辞！娘，这是怎么了？李老爷为何惊慌？还不是这个赔钱货，竟让摄政王为他赐下婚事，他竟敢拿摄政王吓我！娘，别生气，这不省得你为他操心了。阿昭，你虽是我未婚妻，这次你可以借我的事求摄政王拿一个令牌，但下不为例。还是我儿有出息，你这个白眼狼，以后被夫君欺负了，别想我们替你撑腰。裴怀安，你还是这么自命不凡。夜深了，还请自重。阿昭，你我之间何须见外？今天你能想通，拒绝李员外，我很欣慰。你想多了，我说过，我已经定亲了。别闹了，哪家小门小户有婚书吗？阿昭，我知你委屈，可这是命。等我娶了西阴郡主，就把你安置在隔壁宅子里，和正经夫妻没什么两样。我时常去看你，保你衣食无忧。昭儿，记住，我沈家的女儿，宁可饿死，也绝不为人妾，更不能为人外室。裴怀安，你休想！不识抬举！沈昭，你一个无依无靠的孤女，除了我谁要你？你以为你吓跑了李老爷，明天就不会有张老爷、王老爷吗？你除了妥协，别无选择。裴怀安，我死也不会当你的外室，你敢对我动手，就和你同归于尽。哼，好，我等你想通，别白费力气了。这京城里没人能帮你。等着吧，裴怀安，很快你就会为你今天的无耻付出代价。都机灵点儿！今日西阴郡主到访，怠慢了贵客，我扒了你们的皮！今天西阴郡主要来，你别待在家里碍眼，出去！奴才石安，乃是摄政王府之人。见过王爷。你母亲当年也喜欢喝这个茶。王爷还记得家母的喜好？本王料想你不愿意从裴府出嫁，已为你置办了新的宅院，聘礼全数归你作为私房。等你进了王府，守本王的规矩，本王不会亏待你。你我各取所需，你替本王挡人，本王保你一生平安。我所求的也只是这些了。多谢王爷，臣女有一事相求。
成婚前还请王爷为我保密身份。准了。你就是那个死死纠缠裴郎不放的前未婚妻？她不过是个父母双亡的孤女，怎比得过郡主金枝玉叶？我听闻你与裴郎自幼定亲，如今他倾心于我，你还不肯放手，实在不知趣。听说你已定下婚约，可笑！不知哪家门第敢娶你这样水性杨花的女子，想来是个不入流的人家。等到我成亲那日，郡主自然就知晓了。欢迎郡主来看我大婚。你还不配！希望不久后你还能这么傲慢。阿昭，你听我的，乖一点。等我娶了西银，青云直上，定不会亏待你。这是成交那处宅子的钥匙。淮安，你来沈昭这干什么？还不快出来！快和娘走！摄政王要娶王妃，你这个准女婿可要精心准备贺礼。你给我老实点，别引诱我儿子。既然定了亲，别赖在裴家，赶紧滚！我还没收拾东西。这裴府里哪有属于你的东西？赶紧走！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，送入洞房。今日柳熙音与裴淮安会前来请安。臣妾明白。裴淮安、柳熙音，我等你们很久。待会儿见到娘，礼物可别忘了拿，一定要让她满意。放心吧，早已备好。沈昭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你说的是真的？许久不见，裴淮安，如今论辈分，你该唤我一声岳母了。这怎么可能？爹，你为何娶她？她原是裴郎的未婚妻，此事传出去，岂不是惹人笑话？本王的婚事，还轮不到你来智慧。沈昭是我明媒正娶的王妃，你若认我这个父亲，便要唤她一声娘。爹，你怎么可以这样？你叫还是不叫？娘，好孩子，初次见面，这便算是见面礼，不过是寻常物件。岳母，等等。你与西音尚未正式成婚，名分未定，不必乱叫。是，王爷、王妃。方才进门时，听闻你们备了礼物献给王妃，礼物何在？回王爷、王妃，薄礼在此，聊表心意。这只簪子是难得的好物，王妃久居寒舍，想必未见过这般精致首饰吧？这只簪子是娘的，是我娘的遗物。王妃可还喜欢？这是我特意为您新婚准备的贺礼。这般精美的物件，我自然是喜欢的。裴淮安，你用我母亲遗物来羞辱我，等着吧，属于沈家的，我都会亲手拿回来。礼物收下来，你们退下。方才多谢王爷出言维护。你我如今是夫妻一体，有人对你不敬，便是对本王不敬。此仇不报，我沈昭誓不为人。别以为你靠着手段嫁给我爹，就能骑在我头上作威作福。我在王府生活10年，这府里里外外都轮不到你做主。郡主此言差矣，王爷明媒正娶，并非我用了什么手段。你若不服，大可去问王爷。你少拿爹来压我，要不是你用了狐媚手段，爹怎么会娶你？别以为嫁进了王府就能耀武扬威。我无意与郡主争执。怎么，做了王妃敢无视我？给我等着，我去爹面前告状，说你欺负我。王妃不必忧心，我一直知晓郡主是王爷的养女，却不知王爷为何会收养她。回王妃，郡主生父曾是王爷下属，为救王爷牺牲，王爷念其忠义，将孤女收为养女，视若己出。这份情谊非同寻常，王妃之位看似稳固，其实如履薄冰。王妃安心，
您是王爷妻子，王爷会护着您的。看来要想立足，不能依靠所谓的庇护，要让他看到我的价值。王妃心灵手巧，王爷最爱这道汤羹，做得恰到好处。有劳嬷嬷指点。爹，您看看沈昭，自从她入府之后，便处处针对我，还说我不过是个养女，根本不把我放在眼里。拜见王妃。王妃进来吧。王爷操劳公务，臣妾熬了一碗汤，还请王爷趁热饮用。你莫不是把我当傻子？你什么性子我不清楚，还能让人欺负？爹，女儿所言句句属实。你当我不知道你平日耀武扬威？我看是你先欺负她。我没有。不必再多言，回去闭门反省3日，好好收敛你的性子。王爷当真是重情重义，看似严厉，实则是对他的恨铁不成钢吧。王妃，裴夫人又送来书信，说您母亲遗物留在裴府，请您回去取处。以母亲遗物为诱饵，又是圈套。但那些是母亲留下的最后念想，我不能不要。此去必有诈。我知道，但母亲遗物，我必须拿回来。也好，你如今是摄政王妃，身份尊贵，若有人敢不敬，不必隐忍，直接出手。本王会派侍卫护你周全。多谢王爷。当了王妃，架子就是大，若不是你母亲遗物，怕是根本请不动你。姨母既然知晓我如今身份，见了王妃，为何不行礼问安？臣妇拜见王妃。草民拜见王妃。闲话少说，带我去取母亲遗物。你母亲的遗物就剩下这个了，拿去吧。你做什么？你怎能如此蛮横？你敢说这些不是我母亲遗物，以为我小记不得吗？何来蛮横？今日物归原主，合情合理。哎呀，我心口疼，我这把老骨头不中用了。你为何非要嫁给摄政王？我们10年情谊，你当真能说断就断？请让开。你为了荣华富贵抛弃我，现在还想拿走这些首饰，你休想！裴怀安，你未免太高看自己。你背信弃义之时，可曾想过10年情谊？我不准走！放手！我不放！今天必须给我说清楚！我们之间早已经两清。说到底，你贪慕虚荣，嫌弃我官职低微，所以转头攀附摄政王。是又如何？论辈分，你还要娶西阴郡主，你见了我要喊岳母。你当真要对我如此绝情？王府侍卫就在院外，你再纠缠不休，休怪我喊人了。你尽管喊，若是让摄政王知晓你与我纠缠不清，我倒要看看他还会不会容下你。你竟然敢打我！来人！本王倒想问问，裴公子，你对本王的王妃做什么？王爷明察，是这丫头对我儿念念不忘，今日故意回府，实在不知廉耻。是，王爷，是沈昭主动勾引我，并非我的过错。姨母倒是好口才。我如今身为摄政王妃，身边有王爷这般的人物，为何还要看上你的儿子？莫非在你眼中，王爷还比不上裴怀安？裴夫人，听你此言，莫非是看不起本王？爹，您不要相信他的鬼话。沈昭一直纠缠裴郎，今日就是故意来滋事的。还拿你王母当借口，若
若是你母亲泉下有知，看到你如今这副水性杨花的模样，定会羞愧难当。你竟敢打我，连爹都未曾动过我一根手指。完了，你死定了！竟敢当众殴打郡主！你可知错？我何错之有？是他先动手打我。她是本王王妃，论身份，论辈分，是你母亲。你当众损毁母亲物品，出言辱骂长辈，以下犯上，还不算错？跪下，向王妃认错。你为了一个刚出门的女人，让我下跪？你要记住，她是本王的妻子。我不跪！我对你已然彻底失望。来人，将郡主带回王府禁足，无本王命令，永世不得踏出院落。不要，爹，我错了。裴怀安当众冒犯王妃，你们二人打算如何死罪？一切全凭王爷发落，臣妇绝无怨言。今日受委屈的人是你，该如何索要赔偿，由你做主。我只有一个要求，归还我沈家被裴家侵占的家产。不可能！当年沈家失火，家产早烧光了。我们养你这么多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。石安，把整理好的账目念出来。裴家接入沈昭姑娘，一并带走沈家银两田产铺面，折合白银20万两，动用沈家银两购置宅院，花费8000两。扣除沈昭依住的抚酒费，裴家需归还白银15万5千两，半月之内送入王府，逾期严惩不贷。没有异议，钱我们还，只是还望王爷宽限些时日。本王最迟可以给你们1个月，1个月在裴怀安与希音大婚之前，若是晚了，婚期也在定。是，一定会。谢谢王爷开恩。哼。我与裴家从此再无亲情，只剩仇怨。今日多谢王爷，不仅护我周全，还帮我追查家产。柳希音执意要嫁裴怀安，此人品行不明，本王自然要查清。最终是为了柳希音，而自己是顺带被解决的麻烦。你是不是在想，本王为何不早些出手帮你？本王从不帮助废物。这场婚姻从始至终都是一场交易。你母亲当年毕竟对我有救命之恩，只是救我的是你母亲，并非你。若你软弱不堪，依赖旁人，就算我有心相助，也扶不起你。世间机缘，从来只留给敢奋力一搏的人。他这是在教我成长。王爷、王妃，陛下与太后想要召见王妃。这位是林嬷嬷，来指导王妃宫廷礼仪。老奴见过王爷、王妃，礼仪虽繁琐，但只要用心，相信王妃不出2日便可掌握要领。裴家故意不教导我礼仪，想让我出丑，没门。这位便是摄政王妃，听闻你当街拦车驾，如今一跃当王妃，倒是一段奇事。回太后，民女当时被奸人所逼，走投无路，只能持家母信物求王爷救助，实属无奈之举。哀家听闻你此前还是裴家未婚妻，此事传出去，有损王府名声。昔日裴家先弃我不顾，无信无义，我早已恩断义绝，能得王爷垂怜，是我的福气。世人都说皇家良配，王爷身份尊贵，能得王爷垂怜，更是皇家仁德的体现。罢了，哀家只是随口一问。方才在殿中，你应对得很好。王爷过赞了，您有些话不方便说，臣妾一介平民，没什么好顾忌的。以后本王要仰仗王妃了。王爷说笑了，这份依附而来的关系终究不对等。沈昭，你现在是本王的王妃，不是谁想动就能动。至少在本王倒下之前，没人能让你回到从前。本王向来言出必行。臣女已知错，往后定会谨守本分，再也不敢放肆。知错便改，
安分度日吧。我的钱啊，这下全完了！娘，别哭了，这笔钱必须还。待我与西音成婚，站稳脚跟，再慢慢算这笔账，让沈昭求死不能。你看看这封，能否读懂其中深意？字面意思尚能看懂，可其中暗藏的心计，我暂且不明。朝堂上说话不会直言，此处请罪，实则将错推给同僚。你记住，言辞越恳切，越要防备。朝堂竟如此复杂，那王爷你呢？我是否也要防备？如今才想着防备我，是不是有点晚？王爷、王妃，看了这么久了，请用茶。好，退下吧。王爷，我总觉得我知道，我心中有数。我们现在看这出。好。王爷，裴家已经还清银两，那我与裴郎的婚事……婚事如期举办，只是王府不会大办，一切从简。王爷，我是您的养女，大婚为何如此寒酸？我不阻拦你成婚，以示成全。想要风光，让裴家自己操办。王爷当真成全他们？我总觉得这二人婚后会再生事端。无妨，我倒要看看，经历此番变故，他们还能折腾出什么花样。您是想引蛇出洞？有人心怀歹念，藏是藏不住，不如让他们自己浮出水面。王爷似乎比我想的更加不简单。你也看清了，顾承渊心中没你这个养女，为了沈昭折辱你，连你的大婚都如此敷衍。他有了沈昭，早已偏心，不翻身，我们没有出路。那我们能怎么办？如今朝堂上，皇帝与摄政王矛盾渐深，我们不如打倒摄政王，取得恩宠。不行，他养我这么久，我怎能……他并非你亲生父亲，你久居王府，熟知他的行事。等打倒他，往后你便是功臣，再不用被沈昭欺压。佐德，好，我答应你。王爷，我感觉柳熙英的怨气越来越重了。我知道，棋子已经入局了。王爷，密探来报，柳熙英与裴怀安最近拜访官员频繁，怕是对您不利。我知晓，您不伤心？他的心性我清楚，之前受不得委屈可心善，如今心生怨恨，面目全非，还为非作歹，我只剩失望。若是皇帝与太后借他们发难，王爷该如何应对？裴怀安志气，柳熙于急躁，难成。皇帝想动手，也不会将希望全寄托于他们。我已派暗线盯着，只要他们触碰不到核心，便翻不起大浪。我是担忧王爷，如今我所有的安稳都依附于您，若是您遭遇不测，我也难逃劫难。你如今是摄政王妃，我再一日，便无人能伤你分毫。在我倒下之前，没人能让你重回昔日泥潭。该说不说，有靠山的滋味还不错。见过王爷，王妃。王爷，我从前常在书房练字，如今出嫁，心中甚是想念，可否容我进去看一看？去吧。王爷，书房乃机要重地，我怕他触碰到核心机密。无妨，诱饵已经放好，就等鱼儿咬钩了。爹，女儿游玩完毕，该回裴府了。路上小心。王爷，要不要派人？不必着急，鱼儿已经咬钩，接下来等待时机收捕。太好了，西音，你立了大功。如今箭在弦上，等顾承渊察觉，第一个清算的就是我们。与其坐以待毙，不如先发制人。王爷，
今日早朝恐有变故。不用担心，等我回来，我会给你一个最好的未来。他们费尽心机布下圈套，今日便该彻底了结了。不论结局如何，我只盼你平安归来。臣有要事启奏，摄政王手握病兵，私铸印信，勾结朝臣，意图谋反。程渊，此事证据确凿，你还有何话可说？太后处心积虑筹谋许久，终于等到机会了。放肆！来人，即刻拿下反贼顾承渊！顾承渊，大局已定，朕会判顾家满门抄斩。不过，顾爱卿，你放心，朕会留你一个全尸。皇帝认为这些是你的人，你想造反？造反？你看中的到底是皇位还是天下？贪污犯法你不管，裴家构陷你不查，何以为天子？你堵得住朝臣之口，堵不住天下悠悠众口。你何时管过天下？从今往后，我顾家军只会永远护着天下。写下禅位诏书。朕是天子，写或是死。即日起，改元立新，大赦天下。皇后娘娘千岁千岁千岁！从寄人篱下的孤女到权倾六宫的皇后，命运天翻地覆。我知道这一切都来之不易。报！叛贼余孽皆在此处。你们可知罪？皇上，一切都是他蛊惑我的，是他逼我盗取印信，伪造书信。你胡说！分明是你记恨皇后，自愿与我联手，如今反倒栽赃于我。盗取兵符，构陷君臣，桩桩件件皆是死罪，谁也脱不了干系。皇上，念在养育之情，饶我一命吧！你偷取印信之时，可曾念过养育之情？念在你生父忠义殉公，朕免你死罪，废去封号，流放岭南。裴家或同逆党构陷，罪无可赦。裴氏一族，夷三族。皇上饶命！皇后娘娘饶命啊！知道我的人生从这刻起终于获得了新。陛下为延绵子嗣，恳请选秀，广纳世家贵女。朕不准。陛下，选秀乃是祖制，朕有皇后一人便足够。往后谁再敢提选秀之事，以谋逆论处。陛下何必为了臣妾顶撞一众大臣？朕说的皆是真心话。初时你我本是契约，但相处至今，我对你已情根深重。从前的算计已成过往，往后余生，我只想与你相伴。我可以等你放下心结，真心接纳我。我们之间的关系早已不再是契约那么紧。陛下，急报！先朝旧部集结兵马，在京郊作乱，扬言要清君侧。召集众臣议事，叛军皆是乌合之众，军心涣散，命禁军严守四门，再派骑兵绕后突袭，可快速平叛。陛下，叛军打着废帝旗号，城中百姓人心惶惶，恐生内乱。陛下，前方战事要紧，后方交由臣妾，后宫皆可协助安抚城内妇柔，臣妾带头出力，稳定民心。有劳皇后，内外同心，这场叛乱必能早日平定。皇后娘娘真是菩萨心肠啊！是啊，有这样的帝后，我们还怕什么？启禀陛下，叛乱已被迅速平定，但战乱波及村落，百姓流离失土，官员请求拨款赈灾。陛下，国库拨款只能解一时之急，臣妾愿带头捐出私产，号召京中权贵一同捐赠，合力救助灾民。皇后此举甚好，以民为本，方能稳固江山。此事便交由你安排。
我只希望我守护的这片锦绣山河，关关难过关关过。北方蛮族趁我朝内乱，集结数万铁骑，大举入侵。陛下，臣愿领兵出征，击退外敌。臣愿领命。命5万精锐即刻开拔，由老将驰援边境，其余保障后勤、粮草、兵器，务必供给充足。边境战事凶险，蛮族骑兵凶悍，此战恐怕……沙场厮杀本就凶险万分，但我朝将士绝不会任由外族践踏国土。大军出征，京城防务薄弱，接下来一段时间还要劳烦你多留心宫内，守好后方。陛下放心，臣妾定会守住后方，不让前线将士分心。听说了吗？前线快打败了，你们都快逃吧！就是你天散播战争谣言。大家不用担心，我们很快就要赢了。诸位放宽心，前方将士奋勇杀敌，我们守好后方，便是对他们最大的支持。辛苦你了。陛下为国操劳，臣妾不过是做些分内之事。我已派人绕至蛮族后方，前后夹击。蛮族远道而来，撑不了多久，不出10日，前线必有奇迹。报！后方突然涌出大量军队扎营，还拦住了我们的粮草来源。什么？我们赢了！我们胜利了！好。蛮族俯首求和，边境再无战乱，往后百姓可以安居乐业了。是啊，这一切都过去了。恭喜娘娘，贺喜娘娘！娘娘已有1月身孕。陛下，皇后那边喜报，已怀龙胎。昭儿，我们有孩子了。御医确诊了。往后万事小心，宫中杂事一律交由下人打理，你只需安心养胎。册封皇长子为太子，赐名念安。答案是修建灵渠，对吗，父皇？答对了，太子聪慧。身居帝位，日日处理政务，周旋于朝堂，这样的日子何时是个头？如今江山稳固，太子聪慧，足以担当大任，或许是时候放下了。陛下回来了。昭儿，我有件事想与你商议，我们等念儿再大一点，就归隐退位吧。好，陛下想做的，臣妾都支持。你不留恋这皇后的尊荣？深宫繁华，于我而言不过是华丽的囚笼。我本就渴望平淡安稳的生活，这才是我真正想要的。只是退位之事事关重大，朝中大臣恐怕不会应允。只要我们心意已决，总有办法的。记住，这里要直击要害。陛下，太子年纪尚幼，难以独掌朝政，还望陛下三思。是啊，陛下，江山社稷离不开您啊。朕心意已决，众卿不必多言。太子虽年幼，却聪慧沉稳，有众卿辅佐，朕很放心。朕登基至今，幸得众卿辅佐，如今决意退位休养，今传位于太子顾念安，望众卿尽心辅佐新帝，守护山河。吾皇
万岁万岁万万岁！父皇，为何一定要走？皇宫是你的家，这天下迟早交到你手里，而山野才是父皇与母臣向往的自由。再说了，我们如今去游历一番，我永远是你最大的靠山。你已是一国之君，相信你一定可以守护好天下百姓。此处真美，往后我们便在此定居了。往后这里便是我们的家。王爷觉得辛苦吗？不辛苦。这样的日子有你真好。记得勤政爱民，不必挂念双亲。游历归来望江山大好。这样的日子我在之前赶都不敢想。现在朝堂肃清，官员得利，念安过2天也过来体验一下底层劳作，好体察民情。以前身居高位，锦衣玉食，从不知耕耘劳作的滋味。如今亲手种出瓜果蔬菜，吃起来反倒比山珍海味更加香甜。如今这般日子才是我真正想要的。安儿去街上考察明确也不知道怎么样了。放心吧，都说小陛下聪慧，再说我俩不是还在呢吗？陛下体察民情和各大臣推出新政，为百姓减轻赋税。看来我们当初的选择是对的。是啊，权力是枷锁，平淡才是真。念安这些年越发能干了，在制度上也不断创新。孩子新政推行良好，念双亲安好。念安。他如今是帝王，我们只要在背后辅佐他，成为他最大的助力就好。我们归隐山林，本就是为了远离凡尘纷扰，可是心里难免有牵挂。还好有你，有念安，守护着这份安宁。朝政为重，你身为帝王，切记守好江山，善待万民，便是对我们最大的尽孝。血脉相连，思念不会被山水阻隔，只要他安好，我们便心安。念安啊，念你安好。回想初见，我当街拦驾，心中满是惶恐，只求一条生路，从未想过会历经那么多风波。初见时，我见你身形单薄却倔强，便知你非池中之物。娶你确实交易，但相处日久，早已情感深重。那些年争斗不休，总以为权力能保住一切。如今这日起，直到坐上帝位才明白，最高的位置也是最孤独的牢笼。是啊，半生风雨浮沉，兜兜转转，最终归于这一方小小木屋，围炉相守也挺好。